你录了吗？录了，靠腰他最多录45分钟了。应该吧？你们也是不会一场打那么久。那怎么？接发输。刚第一球是谁没接到？啊？是他。对啊。来。赖志豪。哦，你怎么知道？你怎么知道赖志豪？因为刚刚那个群主啊，说赖志豪快来。很好笑。8号再见。压在角落就变成2人接吧。哎呦，这是3号，拽哦！发3颗 S 嘞。哦，这样算 S。对啊，就是接喷。啊，直接落地也 S 嘛。也是啊。对啊，他们没有接回来。没有，那不是。黄贵，完蛋了。你就不要等下帮你打到。不好，给他下去。这边假滑，再来一个失误。乱讲。4号有一颗接不好，双失误。拿一下。球来了。刚4号有一个防守失误，你有记吗？有。完了。好不好？蓝狮的防守失误。但我觉得这边要改一下，改一个是攻击跟吊球的。我要吊球在这里。啊，有吊球。可是只有得分。然后为什么不打看呢？当然是坏球。你说他们？哇。
不好？攻击难忘，这个应该要算一个吧。我看你们。 5-8，我们5啊6-8。刚提到什么？你刚刚有什么攻击？我说攻击被罩应该拦网也要记。哦，有这里。对，有时候要记啊，要记一个。刚才谁啊8号。哦，对。他刚这一球是怎样忘记了？没看到。但真的很赶。我知道了吧？你刚才的时候不是跟我讲你屌虐？小时候看一看就会了。我跟你讲很赶。等一下，我没办法计分，我没办法，就是记这个。如果不要这个，我就可以记。那吊球是刚刚谁接？他忘记了2号吧？还行啊，还行，那个不用接。然后我问你们还贴了。他们说不是啊，我们说那个什么，他在前排可以接贴一点，这样他就可以直接干，所以贴的还行。他在后排的话就不行。有了。卡点。这个下来录得到吗？完蛋了。哦哟。没事，还在录，吓死我了。哇！8号造死，旁边标示一下造死。不要增加我困扰。有点造歪好了。那个林燕没有准备，记一下。交给你们接。好的。怎么样？你有看到吗？有。怎样？我想想，两个都记。谁呀？我就没看到啊。哦，你都没看到？我都没看到。 4号攻击没打好，然后蓝4没接好。举球失误。举球坏球了。举球坏球，然后攻击失误，4号攻击失误。挂网还突变。有失误吗？没有，只有挂网。那就挂网。没有挂网，那你用掉好了，因为他们根本没有攻击到。
可是他刚刚发球失误，你有记吗？4号防守失误，你很快，谢谢。那你拿着。不要。不要记一下被招烂。你要不要记？被招烂。不要，我要发疯了！我现在记到什么我都不知道。去帮我看一下现在几比几。17了。这我算第14。快点来啦！放口袋啊！我等下激动死，等下有事我就跑。不用记。对。我2个都进了，8号跟4号。4号没有了，不要忘记。然后我没看到啊。啊！
完蛋。来多少2120，我们20， 2120，我们20， 2120，他们21，我们20。 21了。对。哎。直接改变方向。去问一下。没错。好爽。就看一下。不行。感觉有点。我在想着。来画像一下，画像一下。还是我在给你画像。过来过来。你还有很紧张吗？1、2、3，支持！哎！哎，我们换个人，换个人。你有看到吗？你有看到吗？刚刚那一球，谁得分？谁？几号？4号。他是攻击。对。好，你就在这边帮我看。24。